在甲骨盟会上，齐景公恃强凌弱，并欲劫持鲁定公。孔子以礼相抗，以实相对，最后令齐景公认识到自己的过错。齐景公回国后，则被自己的大臣以夷狄之道教寡人，致使齐国在外交上失礼，于是将过去通过夷狄之道侵占的鲁国田地送还鲁国，以表谢过。何谓夷狄之道？夷狄之道其实就是将利益凌驾于道义之上的一种处事方式，这是一种在恶劣的环境中为求利己而形成的利益至上的逆淘汰。其形成的过程和原理如同炼骨一般，将利益凌驾于道义之上，就是将欲望凌驾于良知之上。这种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行为与周礼完全背道而驰。当齐景公认识到自己的行为与周礼完全背道而驰的时候，内心便产生出羞愧，于是将过去通过夷狄之道侵占的鲁国田地送还鲁国。